电控自动变速器的原理与维修。现代汽车技术发生了一系列深刻的变化，机械技术与电子技术紧密结合是其主要特征。电控液力自动变速器自动变速器是典型的一例。这些变化给我们的维修工作提出了更高的要求。本篇将介绍现代广泛应用的电控液力自动变速器的工作原理、检测和维修，帮助我们理解和掌握自动变速器的维修技术。较早的自动变速器是液力控制式，它将车速和节气门开度信号转换成液压信号，控制阀体中的控制阀，按照设定的换挡规律控制换挡机构，实现自动换挡。电控液力式自动变速器是将车速传感器、发动机转速传感器、节气门位置传感器、冷却液温度传感器和液压油温度传感器等传感信号输入计算机，计算机根据设定的换挡规律，向阀体中的换挡电磁阀和油压调节电磁阀发出换挡信号，电磁阀再将电信号转换成液压控制信号，控制换挡机构，实现自动换挡。自动变速器在汽车上的布置分为后驱动式和前驱动式。横置前驱动式自动变速器也称为变速驱动桥。不论前驱动还是后驱动，自动变速器都是由液力变矩器、油泵、油冷却系统、行星齿轮变速器和主减速器与差速器组成。我们先大致了解一下它们的工作原理。自动变速器的工作原理与结构。液力变矩器安装在变速器的前端，它的作用与手动变速器的离合器相似。它利用液力将发动机的扭矩增大，并传递给变速器。变矩器由泵轮、导轮、和涡轮组成，并设有锁定离合器。泵轮与变矩器壳焊接成一体，固定在与曲轴相连的飞轮上。涡轮通过花键与变速器输入轴连接。导轮通过单向离合器安装在变速器壳体的导管上，只能单向转动。泵轮、导轮和涡轮都有内叶片，但叶片的方向相反。三个工作轮组成一个环形内腔，腔内充满变速汽油。泵轮转动时，将变速汽油抛射到涡轮叶片上，冲击涡轮旋转，涡轮带动变速器工作。这个过程称为液力耦合。将两台电风扇相对放置，当一台通电转动时，另一台风扇会一起旋转。这个道理与液力耦合相似。导轮除了引导油液形成环流外，还起到增大扭矩的作用。将三个工作轮从环流中心线剖开。内叶片的方位如图，A 是泵轮
，B 是涡轮，C 是导轮。导轮是单向转动轮，在途中只能向上转，不能向下转。汽车起步前，发动机带动泵轮转动，液压油按途中1的方向冲击涡轮叶片，这时涡轮静止不动，液压油则按途中2的方向冲向导轮。由于导轮不能向下转动，液压油只能按途中3的方向折射，冲回泵轮。这样，液力变矩器的输出扭矩就等于发动机带动泵轮旋转产生的扭矩，加上导轮冲击产生的扭矩，显然增大了输出扭矩。就像一个水柱，射向转动的轮盘，使轮盘转动加速。汽车起步后，涡轮开始转动，液压油变为按途中2的方向，从背面冲击导轮，使导轮向上转动。导轮的转动逐渐减缓了液压油对泵轮的冲击，扭矩作用在降低。随着涡轮转速的提高，导轮自由空转，最终失去增扭作用，变矩器成为耦合器。由于是液力耦合，泵轮和涡轮之间不可避免地存在转速差，即打滑现象。大多数情况下，为了变速平滑，我们希望打滑现象的存在，但在高速时，打滑现象会损失发动机功率。为了避免液力损失，现代轿车的自动变速器大多采用锁定离合器式变矩器。液压油操纵的锁定离合器由主动盘和从动盘组成。主动盘即变矩器壳体，从动盘是一个可以做轴向移动的压盘。压盘通过花件套与涡轮连接。锁定离合器的工作原理如图。车速较低时，锁定控制阀使压力液压油从 B 油道进入变矩器，推动压盘右移，使变矩器壳体与压盘分离。当车速、发动机转速、液压油温度达到预先设定的要求时，电控系统操纵锁定控制阀，让压力液压油从 C 油道进入变矩器，推动压盘左移，使压盘与变矩器壳体锁定，从 A 油道泄出。这样，液力传动变为机械传动，传动效率可达到100%，同时减少液体摩擦，降低了液压油的温度。变矩器还有其他类型，例如用2个以上涡轮的称为多级变矩器，其作用原理与这种变矩器基本相同，维修时应注意区别。油泵一般安装在变矩器的后面，由变矩器后端的轴套驱动。发动机运转时，带动油泵运转。油泵的作用是为变矩器换挡机构、液压控制阀提供所需要的压力油，保证变速器正常工作。齿轮泵是一种应用广泛的油泵，它有小齿轮、内齿轮、月牙形隔板、泵壳和泵盖组成。发动机运转时，变矩器壳后端的轴套带动小齿轮和内齿轮顺时针偏心转动。在吸油腔，由于小齿轮和内齿轮啮合旋转，容积增大，形成局部真空，把液压油从进油口吸入。随着齿轮旋转，齿轮间的液压油被带到压力油腔，在压力油腔，
由于小齿轮和内齿轮不断啮合，容积不断减小，最终把液压油排出出油口。油泵的类型有许多种，除了齿轮泵外，还有转子泵和叶片泵等。但不论什么结构，作用都是使液压油产生一定的压力和流量，供变矩器、液压控制系统和传动机构使用。自动变速器和手动变速器一样，也是建立在齿轮传动的基础上，但自动变速器由行星齿轮组提供不同的传动比。行星齿轮变速器由齿圈、太阳轮、行星轮和行星架组成。按齿圈、太阳轮和行星轮的数量可分为多种形式。传动比由液压控制系统通过结合和释放换挡离合器和制动器自动选择。前进档的数目越多，行星齿轮变速器中的离合器、制动器越多，但它们的工作过程和布置方式基本相同。离合器是自动变速器的重要换挡执行元件，还有摩擦片、钢片、卡簧、弹簧座、回位弹簧、离合器活塞和离合器骨等组成。离合器的作用是连接输入轴和行星齿轮组的某个基本元件，或把行星齿轮组的某两个基本元件连接起来，成为一个整体，传递动力。活塞和离合器骨形成一个液压油缸，通过进油口与控制油道相通。钢片和摩擦片统称离合器片。钢片的外齿嵌在离合器骨的内齿中，它可沿齿圈槽轴向移动。摩擦片的内齿嵌在离合器骨的外齿中，也可沿齿圈槽轴向移动。一般离合器骨为主动件，离合器骨为被动件。当控制阀控制的压力油进入离合器液压缸时，活塞克服回位弹簧的弹力，将钢片和摩擦片压紧，使离合器处于结合状态，保证动力传递。当控制阀释放液压油的压力后，离合器活塞在回位弹簧的作用下，使钢片和摩擦片分离，离合器处于分离状态，无任何轴向力。再来看制动器，片式制动器与离合器相似，由活塞、回位弹簧、钢片和制动骨等组成。片式制动器的制动骨相当于离合器骨，但固定在变速器壳体上。当控制阀控制的液压油推动活塞，将钢片和摩擦片压紧时，制动器处于结合状态，太阳轮、齿圈、行星架这三个基本元件之一被固定，使其不能运转。制动器不工作时，钢片和摩擦片之间没有压力，制动骨可以自由旋转。最后来看单向离合器。单向离合器的作用与离合器、制动器相同，也是用于固定或连接几个行星齿轮组中某个太阳轮、齿圈、行星架等基本元件，使变速器组成不同传动比的档位。但是单向离合器不需要控制机构对它进行控制，只与基本元件受力的方向有关。
当与它相连的元件受力方向与锁定方向相同时，该元件被连接或固定；当受力方向与锁定方向相反时，该元件不被连接或释放。楔块式单向离合器的原理如图所示。楔块固定在内环和外环之间，距离 A 大于 B， 距离 B 大于 C。外环逆时针转动时为自由状态，外环顺时针转动时为锁定状态。为了满足不同排量车型的需要，离合器摩擦片的片数根据传递力矩的不同，使用2至6片不等。离合器回尾弹簧的形式，除了上述螺旋式外，还有磨片式，但不论有何差异，其作用是相同的。维修时应特别注意。下面让我们看一看自动变速器是怎样改变传动比、调整车速和扭矩的。4速拉维挪式行星齿轮机构由大太阳轮、小太阳轮、短行星齿轮、长行星齿轮、行星架和齿圈组成。行星齿轮机构通过离合器 K1、K2、K3、制动器 B1、B2 和 F 单向离合器组合成不同的传动比。1档时，小太阳轮被驱动，顺时针方向旋转，行星架被单向自由轮制动器制动，处于停止状态。小太阳轮驱动短行星齿轮，沿逆时针方向旋转，而长行星齿轮与短行星齿轮旋转的方向相反，随着齿圈被驱动，沿顺时针方向旋转，通过这样的减速过程，便获得了1档。2档时，小太阳轮同样被驱动，但大太阳轮被制动器 B2 所指，停止转动，从而使长行星齿轮围绕大太阳轮旋转，这样提高了齿圈的转速，便获得了2档。3档时，小太阳轮和行星架一起被驱动，此时整个行星架齿轮机构被锁止，成为一体，以输入轴的旋转速度旋转，获得了3档。4档时，行星架被驱动，而大太阳轮被制动器 B2 所指，停止转动，使得长行星齿轮较快的速度围绕大太阳轮转动，齿圈转速提高，从而获得了4档。倒档时，大太阳轮被驱动，行星架被制动器 B1 所指，停止转动，大太阳轮驱动长行星齿轮，逆时针方向旋转，驱动齿圈也以相同方向旋转，从而获得倒档。变矩器的泵轮和涡轮被锁定之前，不可避免地存在打滑现象，造成动力损失。这些被损失的能量绝大部分变为热能，使液压油温度升高。为了防止液压油因温度升高而变质，必须使液压油冷却。变速器壳体上设有连接液压油散热器的管路。从油泵输出的液压油，有一部分经过变矩器轴套与导轮固定套之间的间隙进入变矩器，受热后的液压油经导轮固定套和变矩器输出轴之间的间隙流出变矩器，然后经油管进入变速器散热器，冷却后的液压油又流回自动变速器的油底壳内。控制系统的主要任务是：一、控制油泵压力，使液压油的压力符合变速器的工作需要；二、
根据手柄位置和汽车行驶状况，控制行星齿轮换挡机构，实现自动换挡。3、控制变矩器中液压油的循环和冷却。4、控制变矩器中锁定离合器的工作。我们已经知道，自动变速器的控制分为液力控制室和电液控制室。我们先大致了解一下液力控制室的工作原理。液力控制系统由换挡控制装置、油压调节装置和变速器控制装置组成。